好啊，现在我在九宫山上啊，今天的太阳很好啊，但是，晒的并不热啊，很爽的一种感觉啊。但是呢，叮咚呢还是给它罩上了啊，防晒处理，小花伞顶着啊，小家伙下面舒服着呢，啊，在下面睡着呢，呵呵。有很多朋友呢对我的这个折叠太阳能板很感兴趣。问我好用不好用，那其实我这款呢是淘宝买的，其实很一般了啊，因为它用的不是那种高效的单晶硅，我然后价格呢也比较便宜啊，只能说凑合用。但是现在我定制了一款，我定制了一款是240瓦的啊，这个是200瓦，那个240瓦呢用的是这个高效单晶硅，23%的这个转换率的，然后都配齐了，包括那个30安的控制器。还有那个安德森接口啊，都给你配齐了，买来就可以即买即用啊，那个更好。大家感兴趣呢，可以去我的这个微店看一看，要比这个好很多。那今天早上呢，我玩游戏玩了一个多小时，那个杀手二，电瓶电压到了12.8、12.9这个样子。那现在我刚才看了看，现在又冲到了13.2了啊，13.2了。所以说如果说像这样晴天好的天气，根本就不用担心这个电的问题，因为这上面很凉快嘛，你也不用吹空调，然后我的能源方式呢也是以气为主，电只是用来玩游戏啊，然后基本的用电呢 啊这些东西足够了啊。而且为了玩游戏呢，我专门配了一个锂电瓶，那个锂电瓶在微店也有销售啊，大家也可以去，感兴趣可以去看看。那这边的山景多棒，昨天有云雾的时候跟仙境一样，远处有这个风车，然后在这儿可以听听歌啊，悠哉悠哉的，这日子过得舒服。